箱专用去味置放瓶的使用方法。盒内分别有瓶盖、去味置放瓶以及主要成分粉包。我们该如何来使用呢？首先打开瓶盖，味加粉包水色是白色的，打开粉包倒入，水色呈鹅黄色，数分后会变成凝胶状，就算不小心翻倒，也不会马上流出哟。还有，记得瓶盖要打开。最佳的摆放位置共有2点，置放在最上层的门边，或是未加盖子的第1层。1周后食物杂成味，拜拜喽。